都排队坐好了啊，坐好就不要动了啊。排直了。咱们好久没有算数了，下面我出一道算术题，觉得自己可以答上来的上前面了。我这还没出呢，你就会啦？你还没有信心啊？行，那你听题吧。3乘以3等于几？开始。行，算你蒙对了，回队伍坐好了。下一题，3加3再加3等于几？没说你蒙蒙，你回去，你切，这个题你来。你切，你说3加3再加3等于几啊？蒙吗？你干啥呀？你能不能不插嘴？萌萌不许说话了啊！你切，我现在给你出一个简单一点的，1加1等于几？萌萌，你想干啥？能不能闭嘴不说话？米粒儿，你出来来，我给你说一个算术题。1加1等于几啊？你不用回头看他，你说你的。1加1等于几？萌萌，能不能不说话？米粒儿，你说1加1等于几？你说对的，尝给你吃。萌萌。